岭顶春风吹微微，尽快音乐纪念馆。山花开正当时，历史建筑柳营吴敬怀故居，知名音乐家吴敬怀先生，1916年至1991年出生于台南市柳营区。早年至日本学习音乐，回国之后以创作与演唱歌曲风靡全国，其中以《暗党》而为《关仔岭之恋》等歌曲最为民众所熟悉。其故居于1931年昭和六年由吴敬怀长兄吴正生主导兴建，建筑掺杂传统工法及受日式建筑影响的改良工法，比例较当时民居建筑纤细，形式典雅，木雕尤为精美，极具建筑艺术保存价值。哎，你来喽！那地板都喷那个五线谱音乐，走进去。可以啊，这边是可以参观的呢，还有水可以喝呢。黄敏文夏，安一峰，柯九，吴敬怀，音乐大师。哦，这他的吉他嘞，哎呀。关仔岭之恋。这是他的吉他呢，互动装置哦。做好今天。他播放曲目。这他做过的吗？吉他之梦，台湾人接触吉他的机会应该是日治时期，透过与日本交流的过程中开始。这是以前的那个卡办，以前的行李箱呢，好像去日本的时候都要挂这个行李箱哦，卡办。哎，老唱片呢，送老唱片，有吗？盖夸呢？现做一人，感觉很传统又很日式那种感觉。迎宾的，吴敬怀故居，12岁时带着300元与好友郭清泉搭船到日本，先后进入东京
立教中学歌谣学校就读，主修歌谣理论、和声学等课程，奠定音乐基础。期间追随古贺正男学习吉他，习得一手精湛的技法。名字欢迎你，恭喜你，三明海水。台湾省音乐团体登记证。欢迎您，恭喜您三名开始，专辑制作突破15万张，各以自信。